澳洲雪梨发生了一起火车进站的时候失控撞向安全护栏的事故，造成至少16人受伤，其中5人重伤，性命垂危。我们连线给国际中心记者陈巧慧。是的，主播，各位观众可以看到救援人员小心的把病患送上担架，还有就地包扎的受伤民众，有些人捂着头，有些人按着脚，可以想见意外发生时，这些乘客都受到了不小的撞击。镜头转到火车车头，可以看到车头完全被撞歪，车厢里面更可以看到一些血迹，显示有乘客受了重伤。这起意外发生在澳洲雪梨西北方的里奇蒙地区，在当地时间10点多，这辆火车在进站时竟然完全没有减速，直接撞上铁道末端，防止冲撞的安全设备。那根据目击者表示，当时火车大约是以时速50到70公里的速度撞上去的，因此车上所有乘客都受到不小撞击。目前已经有15名乘客送医，轻伤的乘客则是就地被医护人员包扎。而根据医护人员表示，受伤人数应该会再攀升，因为有些乘客目前可能只是感到轻微的脖子痛或背痛，但再过几天有可能会有更严重的后遗症，因此精确的受伤人数还要再等待进一步回报。至于为何列车长会没有减速就冲进站里，则要再详细调查。